早安喵，午安喵，晚安喵喵喵，早安喵，午安喵，晚安喵喵喵。没有，其实最近的梦想是减肥，就是大家不要再说不想吃了。哎，但是他们有一个梦想啊，因为在九月份今年的生日会的时候，跟大家现场演唱两首新歌，他们的梦想是说什么时候能完整一张专辑啊？哎，这也是我的梦想。哎。不会啊，那算了吧，今天会不会就这样吧，开玩笑，对不对？能不能保护一下环境？自己的事情自己做好，我们有没有保护环境？自己的事情自己做好，我们有没有责任心在里面？说了，他们，你来自哪里？你有听到吗？没有哎。你来自他们，所以，好土啊。就递给人粉丝。惹你。我不让他们在说，我也听不懂，听不懂。小凯觉得，2018年最浪漫的男人应该去哪儿找？我觉得就是在北京、上海这种大城市，可能人比较多，好找一点。哎。数量比较多哈，小凯的答案是北京和上海应该会在前几名，大家说是哪？好，听到了，上海、北京。惹你。哎，其实我知道。怎么了？你累了？说好的幸福呢？不懂了，不说了，爱到哪不远了。来，麻烦看一下。我为了我
其实有很多很多人要感谢的，最重要的就是小凯的爸爸和妈妈今天也来了。所以要问问小凯，现在这过去这一年工作那么忙，其实什么鬼什么鬼，你们以为小凯戴着耳返就听不见你们喊的什么吗？你们喊的婆婆我听见了，为什么说出来哎呀，我爸爸本来一脸严肃，他也笑了一下。所以，我们，哎呀，别这样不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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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安静，安静。待会儿每个人都带简历了吗？简历递一下啊。Race Only 创立的日期，我刚才说过。对，刚才说过是2013年1月4日，代表着爱你一生一世。对吗？对吗，黄总？2013年1月4号代表着一生，爱你一生一世啊！重点抓得很好，重点哎，哪是重点啊？爱你啊！哎、不是，我说这个日期。哎，你很调皮哈、啊。第二个问题，必须快速答，有时间限制。第二个问题，小凯的首张个人专辑当中，已经率先发布的两支单曲是什么？我的姓张。我的，你的，对，他是我的，你的，哎，不要调皮，来，对，请我们工作人员拿一下话筒啊，啊，不许看他，他们不让你看他，那多不尊重你，哦，要看，转过身来看哈，那你现在心情如何？生日会之后好像就很少了，是啊，生日会你们是被领抢到票。那不能怨我们。好，哎，那今天试一下。不用。哎呀，不用不用不用。小凯一会儿会喊出来，小凯带领大家一起喊出来，我来帮他分配吧。好，来，下一个，快，抓紧时间。